五天了，你就每天就画一个画正字。对。然后要借板的话，要跟你要一下证件。哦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然后再请你帮我们等一下，因为我们待会一趟就带过去。好。对，我们刚刚去报道完，然后借完滑板了，现在要去桥下，对不对？要去滑板场。我就说，太麻烦了。有气场的话，这个东西可以先放一下，放在就是这个弧形的椅子上。就是、我叫 Louis。或者你要叫我路易莎也可以 ，OK。然后叫什么？你们叫律师好，因为他念法律系的 ，OK。好，然后我们四个就是这五天会教你们，然后有任何问题，因为人数也很多，可能如果你们稍微听不清楚的话，可以再私底下问我们。好，记得朝这个方向，不要摆着摆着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撑个一分钟，然后我们做下一个动作 ，OK 吗？要撑住哦，感受一下那个重心放在前脚的感觉。哦，你的前脚用磨的方式把它磨成跟你的后脚平行。后脚放上去的时候，重心记得一样要保持在两只脚中间。是上课的第二天，我现在一样要走去滑板店，先借滑板，然后再去滑板场练习。那这课其实也算不用钱，因为，先缴保证金300块，五天的课程先缴保证金300块，然后如果你五天都全勤的话，他就会退300块给你，所以是一个非常公益，算公益的课程。那昨天的话，其实还算蛮上手的，就是滑板真的很吃平衡，所以今天再继续加油 ，Go Go！ 那课程其实算蛮紧凑的，因为听说第五天的课程就要去华山这边接滑了，就是要接溜一下，所以其实要真的要好好记，然后每天都走一个小时的课程，所以要更努力的维持好平衡感，然后学习那个技巧。那我们现在要练习，比如说我们要往前，这样，那今天我们要教你一些看起来真的是比较炫炮的东西，直转180度这样，慢直转180度。那第二招我们教你的是臀跳，就叫 Ollie， 就是可能都是要花可能半年一年时间才有办法学好。